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飞行专家王机长 YouTube 官方频道，欢迎收看飞机鉴定系列影片，鉴定一下网络热门飞机视频。一个官号这么写文案还真是挺有意思的。先说一下前面这个挥舞荧光棒的小哥，不是搁那儿给飞机打 call 呢啊，他是地勤在指引飞机停到停机位里。他刚才的这个动作是指引飞机向右转弯。啊，注意右手挥动的速度是向飞行员表示转弯的快慢。但是开头那里为什么感觉挥动的那么快呢？那是因为视频加速了啊。现在这个动作很简单明了，就是让飞机向前执行的意思。双臂和指挥棒完全伸开，慢慢举过头顶是正常停止的意思。现在这个类似割喉自尽的动作表示关停发动机。波音公司在前不久的巴黎航展上首次公开了一个新型客机，可以装进1000名乘客，它叫波音797，是波音公司未来的旗舰产品。啊，已经开始离谱了。第一，巴黎航展每2年举办一次，都是在单数年，所以最近一次巴黎航展是在2019年。2020年宣布因为疫情，2021年的航展取消了。所以您的最近进到什么时候呢？第二，各位不太了解的朋友啊，可能不知道前面这段画面是怎么做出来的。但我们玩过模拟飞行游戏的啊，应该都知道，这是 FSX 啊，也就是现在最流行的微软模拟飞行的上一代作品。这个飞机呢是一个机模插件，实不相瞒，我都玩过啊，现在估计还在论坛上挂着呢。第三，波音797目前还停留在图纸上。那在您口中，巴黎航展首次公开新型客机是啥情况？是飞机穿越了，还是您穿越了？总不能是我穿越了吧？而且波音797大概率不长这个样子啊，而且装不了1000人，这个我们稍后再说。届时它将是世界上最大的客机，它的翼展足足有80多米，飞行距离可达16000公里，时速可达到1046公里。我靠，这些数据都从哪儿弄出来的呀？还说的有模有样的。之所以把飞机设计成机翼与机身一体化的造型，是充分考虑到了更长的距离飞行，在飞行中能够产生巨大的升力，还有助于减少飞行在空气中产生的各种阻力。最主要的是，其提升比提升了50%。什么比？啥比？提升比是啥东西啊？机身重量可减少25%，因此燃油效率比空客 A380 提高了33%。这数据啊，一个个有零有整，有模有样的。您是波音总设计师还是什么厉害人物啊？哎，我真的很好奇，他这个数据是从哪儿得出来的啊？还挺严谨，还。当然了，这也是为民航市场带来革命性变化的一款飞机。最后是两张图啊 ，P 的跟真的似的。好，那我们再说前面的问题，为什么波音797大概率不长这个样子，而且装不了1000个人？先说一下，波音797虽然目前只停留在图纸上，但它并没有那么神秘。波音在2015年的巴黎航展上确实披露过波音797的计划，说这款飞机是一个中型飞机，座椅总数呢在200个到300个之间，所以上面所有的谣言全都不攻自破。而且如果搞个这么大的飞机，它得有个超长的跑道吧？它去哪儿起飞，去哪儿降落呢？总不能为了个飞机再改机场吧，对吧？并且现在所有的超大型飞机都经常空座，航空公司买个这么大的飞机，它坐不满人，它亏不亏啊？啊，做慈善呢，推动人类航空事业发展呢，还有油耗啊等等无数的问题，咱们根本说不完。现在波音747和空客 A380 这种巨无霸类型的都已经相继停产了，弄这种东西更是基本不可能。所以各位啊，也就别梦想着说坐这玩意儿上天了啊，这东西啊就是个疯猴子。这说的哪国语言咱也不太清楚啊，不过盲猜是意大利语。这架飞机叫 Stipa Cabrini， 看起来呢非常呆萌，这其实就是涵道推进动力的雏形啊。因为机身贯通，螺旋桨吹了风直接从头吹到尾，所以涵道内外呢有速度差，伯努利原理又该搬出来了啊，流速大的地方压力小，所以它除了能获得螺旋桨提供的推力，还能获得因涵道内外速度差产生的额外推力增量。当然伯努利原理只在有限条件下可以使用啊，这里就不深究了。并且涵道本身在平飞的时候也就变成了一个环形翼，又提供了额外的升力。这飞机确实挺不对劲的啊，原来飞机的机翼是这么用的，学会了学会了。好，我们说正经的。第一段视频是法国航空的 A340-300，
是空客公司研制的四发远程宽体客机。在普通朋友眼里啊，这架飞机啊就是大长啊，又大又长。但是在咱们航空爱好者的话，提到它就是5APU。那今天就来给各位朋友讲一讲啥是5APU。那首先说 APU 呢，在航空领域是飞机上发动机之外的可独立输出压缩空气或供电的小型辅助动力装置，是小型的燃气涡轮发动机。所以说5APU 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 A340 啊，那四个发动机啊，也跟 APU 一样，又小又不中用，因为它四台发动机的推力啊，加起来还不如波音777的两台推力大。又因为340呢是远程客机，所以经常重载起飞，那起飞跟爬升阶段呢就显得非常吃力了啊。这也有了这个用尽每一寸跑道是对跑道建设者的尊重这个梗。我们再来看第二个片段，有些朋友该问了，这飞机上面咋还驮着个飞机呢，对吧？这个下面的飞机呢是叫 NR25， 是安东诺夫设计局研制的超大型军用运输机。研制它的目的可能很多朋友都不知道啊，研制它的目的就是为了驮上面的那个航天飞机。不过后来呢，对吧，因为一些众所周知的这个原因啊，这个计划就无法继续进行了，所以后来呢就转为了商业飞行。不过目前呢这飞机已经没了。波音最大的飞机啊，小了，格局小了，你应该说是全银河系最大的飞机，这样才符合你的风格，对吧？如果说上期视频那个东西啊叫波音797，您这个东西难道叫波音747，对吗？对吧？别信了哈，不可能的啊，这种东西统称飞猴子。这东西长得这么奇怪，不会也是飞猴子吧？哎，还真不是。但是啊，但是这也不是真飞机，这是个航模啊。不信我们来看最后几帧，你看，哎，这飞行员呢站在地上开飞机呢，这是个航模。那它的原型机是什么呢？是闪电战斗机，上世纪50年代英国造的。众所周知啊，那个年代人们为了一再提升飞机的速度，搞出过不少好活。另外一个闪电战斗机呢是伊朗造的啊，还有一个闪电战斗机是二战时候美国造的，别给搞混了啊。这个飞机诡异在哪儿呢？它进气道贯通机身啊都好说，主要是它的发动机啊是上下排列的。你要问我为啥这么搞呀，我也不知道，不过反正现在没有哪个飞机这么搞啊，这就是历史的选择啊。不过这个战斗机呢也是服役了20多年，1988年才退役，也算是航空史上浓墨重彩的一笔了。好的，那这就是我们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点赞订阅并开启推送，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其他影片了。这里是飞行专家王机长，那我们下期再见。